恭喜我们做到这里喽！现在就只剩最后的这个上面的这一只要夹拨片的这只板材怎么处理哦哈？那怎么处理呢？首先拿起它之后呢，我们把它放到桌角。首先要先做一个记号啦，中间的位置哈。同学可以用测量的，那其实这个差一点点也 OK， 你也可以直接目测，目测。接下来呢，记得放到桌角。那如果学校已经有 F 夹了，可以直接用 F 夹把它夹住，可以用夹住的。那如果还没有领到 F 夹的学校呢，可能要请同学帮忙了，请一位同学把它扶着。接下来呢，一样拿起锯子，锯切的方法我们在七线公仔有提过咯哈。首先大拇指抵着往上刷，再往上刷，刷到刀子有点吃进去，吃进去对不对？然后开始慢慢拉成直线的哦哈，像这样。要锯多少呢？其实只要锯稍微凹下去，要让这一片各位介绍一下，它叫竖条，要让竖条吃进去就可以了哦。老师做一次给你看了哈。好，这样是还不够的哦，我们多锯进去一点。那因为老师给的是白木条哦，所以基本上可以很快就吃进去了哈。好，那我继续再补一下哦哈。好的。像这样已经有吃进去了哈，就可以拿起竖条了。那我们介绍一下这个竖条哈，这竖条是什么东西啊哈？是这样的哈。假设今天我有很多东西想要绑起来，像这样哦，那竖条是长这样的哈，就是小小一条，它有很多的颜色啦，还有很多的大小，好像这样是要绑起来哈。那要绑的时候呢，假设好这两个要绑起来好了，那我们怎么使用呢？就把它整个竖起来。缠绕起来哈，这边呢会有一个弯的地方，我们就把它对着头，对着这个塞进去的地方穿过去就好了。那穿的时候有时候会穿错边的哈，像这样是错边的哈。怎么判断它有没有错边呢哈？你看一下，这边有很多的那个凹下去的形状，另外一面背面是没有的。那我们有凹下去这个形状的是里面哦，也就是它是竖的里面哦。如果你是翻到另外一面，这样就勾不住了哈。记得有凹下去的这个像轨道的东西，它是在朝里面的。好，那我们就朝它竖过去。像这样，我把它拉紧，拉到最紧，哇，这两个就再也不分离了。像这样，这个竖条基本上是要给大家试试看的哈。这竖条在生活中很常见，是拿来绑东西的。像这样整个就卡住了，但是没有关系，因为我们今天只需要用到它下方的这一段哈，所以像这样把它竖起来。但这个就是让大家知道一下怎么使用它就好了。那我把它剪断了哈，剪断完了之后呢，等一下其实我只需要这个这段竖条其实你可以。如果你还没有剪断它的话，你可以带回家使用啦，它还是可以用的。虽然它前面这个被你拿去剥了，但它后方的这一段一样是可以使用的哦。你可以像这样绑东西。好，再来，我们把它拿起来之后要装进去，因为你刚才有切过那个刀的痕迹，你会发现它有点难装进去，对不对？所以在这里呢是需要你出点力把它往下压的，两边抓住往下压就好。下压完之后，你要做一步确认哦。就是它要可以拨得到下方，各位你有没有发现方向不一样？我的这一条是朝这边拨，这一条是朝这边拨，到底哪一边拨比较好呢？其实看你的习惯。像老师在转的时候，我喜欢从右边转，所以呢，我的这片是斜右边，所以这样它就可以这样顺势的拨过来。如果这样颠倒一样也可以，但是它的力量会比较强，它可能转几下就没了，但因为它斜这边嘛，所以转一下它会拨比较久。这个可以给你决定，你喜欢它拨几下就好，你喜欢或者是喜欢拨长一点，你可以自己决定它斜的方向。好，那我现在做的这一边呢，装上去完之后呢，它很快就会停止，因为我是拨这边如果你喜欢拨这边的，那你要装老师这边。好，没关系，这个自己决定就好。好，做完之后，下一件事要确定咯。我接下来开始调位置了。所以这一块真的不能先做，因为每个人做完的那个这里的长度是不一样的哈。好，那我现在摆上去，你一定要确定它可以拨得到你的螺丝，像这样摆太出去，哇，根本拨不到，是不行的哦。所以要进来一点，太进来也不行，它会咬死它，根本拨不动。好，所以你要找到一个合适的位置，
让你的拨片可以拨得很顺哦，好顺哦，像这样拨得很顺。好，找到完之后呢，接下来请你拿起铅笔喽。糟糕，我的铅笔合体了哈。拿起铅笔完之后呢，这里做个记号，做个记号。哎，这边嘛，这边有做完记号了。我等一下就是要粘在前后的记号的位置这边。好，做完记号，接下来呢，哎，我们要上去了哈，要上去开始。你有没有看到这边是有打一根钉子的？那钉子怎么打呢？可以请你拿尺，大概画一下记号哈。其实这个可以目测就好，因为我们不用做得很精准哈，所以上面应该是在这里目测一下，不要差太多哈，差太多是指说画到旁边差太多哈。啊，像这里。好，所以我们接着把线对过来，在这里，在这里。所以简单的说，等一下会结合的位置就是在这一个框框里面，可以吗？所以我们只要在这边敲一根钉子，所以我先画个叉叉。好，那记得哈，你这边画记号，等一下要记得擦掉哦，不然你等下钉子敲进去会擦不到哦。好，接下来要打钉子了，请你去拿一支长的啊，记得拿长的铜钉哦哈。接下来做法一模一样，拿起钳子，拿起锤子，在中间。如果你觉得这个洞啊会跑，请你先拿锥子锥一下哈，比较不会跑。然后我们把它敲进去，一模一样哦哈。敲到它稍微凸出来，有没有看到凸出来了？哎，很棒，太好了。接下来呢，又回到刚才的做法了。我们把白胶挤上去，记得挤白胶，一定要挤白胶哈。挤完之后呢，因为它本来就凸出来了，记得哦，刚才有做记号哦，要对到刚才的记号哦。好，对到记号了，压上去，压上去完之后，记得再做一次最后的测试，到底有没有拨得到，能不能拨得到啊？记得，因为有的人在戳会戳歪掉，会像这样啊，老师戳歪掉了，他有对记号，但是这边整个跑出来有没有？像这样，拜托。一定拆起来，重新再来一次，一定要做到说这一面完全是平的，这一面完全你要手指去摸，摸起来是平的，哎，没问题。那这边确定可以拨到了，太好了，这时候就可以放心的把它敲进去。啊，这边要提一下哈，你的钉子一定要在中间，不要打在边边哦，因为打在边边钉子可能会穿出来。好，所以在敲钉子的时候，老师刚才做一个错误的示范，我抓这里。抓这里不好，假设你钉子真的歪掉的时候，你一敲下去会戳到手指哦。所以你应该怎么敲呢？放上来完之后，请你抓这里，哦，抓住最边边，就不要抓在钉子会经过的位置哈。我抓这侧边，钉子是不会穿过的哈。好，像这样，恭喜就做完了。然后再来呢，这一片其实可以调整它的长度的。如果你觉得，哦哟。我这样拨都，我想要它拨久一点呢，因为我喜欢听到那个咔咔咔的声音。哦，像这还没有挤嘛，对不对？你要等它干了哈，你就可以调这个拨片的距离。你稍微摸到一点点就会转很久。像老师如果喜欢转很久，我就会把它调上来一点。那如果我想要它早点结束，我不希望它转那么久，那我调下来一点，一下就会结束了。这样 OK 吗？所以整个课程就结束喽。包含这整个课程呢，老师帮大家回忆一下。包含它底座这边呢是有结构的，是有结构的问题。那这边呢有机构的问题。这些课程呢要麻烦大家照着老师的顺序慢慢做下来。这跟之前的公仔不一样哦，公仔是可以随意发挥的，但是这个结构你没有弄好，它就会垮掉。这个机构你没有算好，它就转不动。这里其实也是机构的问题。如果你的拨片跟螺丝的距离没有算好，它就会太快结束，甚至是不结束，甚至是摸不到。这边已经谈到国中7年级的机构结构问题咯。好，那我们就不多说咯，就让同学来做这些东西了。最后，如果你想要上色，像这个有没有很漂亮的颜色？其实建议大家可以在一开始就先上色啦，上完色再把它装进去就比较没问题。当然，你也可以事后再来画这些图案，也是可以的。好，那我们就开始操作咯。